场究竟有多牛，连央视的总导演都这样说，感觉不到现场和录音的区别。他忽然音乐节周深开口就是硬控，再一次让我们叹服他现场的魅力。开场的电影单曲《春雪》超有宿命感，听原本的吟唱部分还以为是录音棚处理过的声音，但他现场一开口，真的好像是乐器成精了一样。冬夜雪地里等日出，你落满早春枝叶宣判我伤，这个错过还没结束，再请你挑一枝木花香，慢描脚步从未停住。周深现场首唱《王者荣耀》新歌《奇迹时刻》， rap 和唱跳全齐活了，手拿话筒唱跳，琪琪依旧是稳的一批，而且扭的那两下直接扭进了我的心里。现场首唱综艺节目《种地吧》的主题曲《芽》，充满了生机和希望，而且这首歌的作曲人陆虎、《种地吧》的主角蛇青天也都在现场。不得不说，太湖湾这一场的观众吃的也太好了吧，我们一起在同台的朋友们真的都非常巧，有陆虎老师，对不对？还有十个晴天。那接下来这首歌也希望可以陪伴大家很多时候吧，因为这首歌每次听的时候都是非常感动的时刻，然后也谢谢大家给每一个种子爱和水，让它慢慢发芽，可以长成它想长成的大树，也可以开它最想开的那朵花。我想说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这首芽如果你会唱的话跟我一起唱，谢谢。首璀璨冒险人，周深的歌声治愈又充满力量，本以为是正常的音响很牛，结果却是修音响的周深太绝。来也会去的泪才能淹没了脆弱，你发誓更勇敢，你想与梦相拥，还想要继续吗，要逆风不退啊，让痛苦住进你眼眸，别怕未来的模样辜负曾经的凝望，有多少理想就有多少次穿肠，那沿途的风浪也不过就这样，这一路光景有你在身旁。知道周深唱歌好听，没想到他的粉丝也这么会唱，若蹦全场大合唱还带转音的，照这样下去，他未来的演唱会也可能只要递个话筒就行了。守望，周深一句到你们了，下面就开始绕啊绕。我们总会绕啊绕，周深演唱小美满，歌声真的和 CD 没区别，而且一地话筒，粉丝们又是万人大合唱。
今的周深不被看好，可他却偏偏最争气。从前被人否定到自卑，如今却以从容的带着自己的歌走进了联合国总部。这次在太湖湾的舞台，他再唱鱼，真的是满满的感动。2023年国庆太湖湾音乐节，周深开场前全场合唱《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中国》，歌唱祖国。开场后，周深带领现场粉丝合唱《灯火里的中国》。今年五一太湖湾音乐节，周深出场前伴着盛放的烟花，万人合唱《有我》。周深的音乐活动已经超越了艺术表演，更是一种情感的共鸣和价值观的传递。他通过音乐激发观众共同演唱爱国歌曲，向个人演出升华为集体的情感体验，是他作为公众人物对国家的深厚情感和正面影响，也是他与粉丝之间深层次的精神链接。与其说他是偶像，不如说是新一代的青年榜样更为贴切。无论是灯火里的中国还是有我，不仅展示了周深独特的嗓音和唱功，更是积极向上，引发全社会共鸣的。这就是周深音乐的感染力和作为文化载体的强大力量。周深粉丝也已经脱离了单纯的追星行为，更多的成为了一种正向积极的社会活动。爱国体验是为优质的粉丝文化，将个人艺术追求与社会责任相结合，是艺人的社会责任，也是当今很多艺人所缺失的。而周深恰恰利用自己的影响推广爱国情怀，倡导积极的生活态度，鼓励粉丝用实际行动为社会做出贡献，堪称年轻一代的榜样。周深不再是偶像，而是已经成为年轻一代新的榜样。谢谢。